汉字是二维的画，由笔画构成了汉字。我们可以用一维的点来定位笔画的起始和结束，再用线把点连接起来，就成为了汉字的笔画。我们以日字为例，用9个点做定位，然后呢连接起来，就成为了日字。汉字的结构呢是最重要的。以“书”这个字为例，现在我们写一个没有笔锋的，这个书字呢没有笔锋，结构呢是正确的。只要你结构正确，字就不会太难看。熟悉结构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用带笔锋的笔画来写第二个，这样子呢字就会更漂亮一些。汉字常用的结构定位方式有9宫格和米字格，我自己常用米字格来练习。下面呢，我用人字做一次定位演示，并演示书写常用的5版汉字，希望对您的练习有所帮助。模板我会放在简介里面，您可以自行打印。人字的第一笔，第一次定位，上方往下数4个点，进行标记。第二次定位，从左上方往右下数7个点，标记一下越线点。第三次定位，左下往右上数5个点，左侧往右数3个点，用虚线标记一下，然后进行连接。第一笔完成。人字第二笔，右下往左上数4个点，标记，进行连接。然后呢，仿写一次。